村天后李玟携手著名音乐监制赵增熙一同举办的欢乐今宵慈善演唱会五日晚圆满落幕，共筹的善款达七位数字。高大上的嘉宾阵容也是演唱会的增色之一，谭咏麟、叶倩文惊喜现身，与 Coco 合作一连串金曲，歌迷们太有耳福了。实在精彩， Shelly 更在台上大爆 Coco 的猛料，得的现场一片欢声笑语。我第一次见到你啊，同你倾到偈，同你坐低食饭，我想话俾大家听，但我觉得佢好食得噶，即系我未见到佢咁食噶，唔该嘅。其实 Shelly 的爆料更加衬出了 Coco 的敬业来，为了这次的慈善演出，他已经节食好久了呢。我是为了这次的演唱会，当然就会很克制，然后就是对自己很严格，很多东西都不吃，比如说都没有吃肉，也就是非常非常非常的清淡，那所以也整个人也瘦了很多，那待会儿就可以好好吃一顿。当晚除了来自世界各地的歌迷捧场，当然少不了 Coco 的老公也藏匿于台下。 Coco 特意写了一首英文歌送给老公献爱，大屏幕更是放出了两人结婚时的场景，幸福四溢。我是个很幸运 的人，因为拥有一个 很疼爱我的老公，他很支持我一切，那所以特别写了这个英文歌词送给他，也是在说我们两个的故事。那也阿黑也编的，把它弄得更加像那个结婚的感觉嘛，很开心啊！再结一次，再结一次，对，跟他再好像台上再结一次婚，婚都结两次了，赶紧是个小 baby 吧！土豆娱乐香港报道。